画面晚上欢迎起来 Focus 全球新闻。首先来看的是长达超过一年的美中恶斗，其中在高科技产业链的供应部分，我们看到美国一直是占上风，它频频的发牌，那么阻止很多供应链呢能够再出口到中国，而中国这一次呢狠狠打了美国一巴掌。它的反制第一个是选在时机，它就 G7 广岛峰会的时候众口一声的对于所谓中国的经济威胁高度关切，于是就在这个峰会一结束，北京就宣布封杀美国晶片大厂美光公司。他的意思呢是向美国和这些西方国家杀鸡儆猴。其实在三月底，中国已经宣告会对美光展开安全审查。外传美国总统拜登曾经在南韩总统访日本的时候希望南韩呢不要去填补，如果美光撤出中国市场，那么希望三星跟海力士不要去补这个供应链的缺口。现在美光已经被中国封杀，就是不准再出口到中国。那么传出首尔呢无意限制三星跟海力士，那么他们可以进中国提高他们的市场份额，这使得国际之间的高科技竞争卷入了一个选边站的更复杂状况。美中之间的高科技竞争再起波澜，但与过去多次由华府发起制裁不同，这回上前校正的是北京。因为影响中国国家安全，存储芯片巨头美光公司产品采购被叫停。大陆网信办21号晚间发布公告，指美国晶片商美光公司产品有网络安全隐忧，对中国关键基础设施供应链造成重大安全风险，影响国家安全，因此下达采购禁令。但是中方并未对所谓国安风险提出任何说明或证据，也没有表明哪些美光产品被禁。美光主要供应内存和闪存，国内的长江存储、长鑫存储等企业都已经能够量产相关产品。分析认为，北京当局选择美光公司开刀，一方面是因为同类的中国自家产品发展相对成熟，封杀美光对自身伤害比较小；另一方面则是因为美光近年来积极响应拜登政府所推动与盟友合力加强供应链韧性的政策，包括去年底美光关闭上海办公室的记忆体设计业务，转移到印度与美国，并且宣告将投资上亿美元在纽约盖超级晶圆工厂。美光五月中更获得日本政府提供2000亿日元奖励资金，计划在广岛厂开启先进晶片的产线。The Department of Commerce is engaging directly with the PRC。美方第一时间对中方禁令表达高度关切，同时积极捍卫自家同样以国安理由对华为等中国高科技企业发出制裁的正当性。China's allowed to have national security concerns too, aren't they? They are, but as I said, they have made clear, that they're open for business and said there would be a transparent. Well, you've made clear that you're open for business too. They have said they would have a transparent regulatory framework, something I think we have here that does not exist in China. 禁令一度打击投资者信心，让美光股价在22号，也就是周一开盘前下跌6%。但鉴于中国市场只占美光去年总营收的11%，美光财务长莫菲更坦言，禁令最多会带来个位数百分点的影响，这让市场信心回升。当天收盘只有小跌2.85%。You know, 7 weeks ago they started a review, and so we've been waiting to see what if any kinds of retaliatory action that there would be. 早在三月底，中方已经对美光公司的产品展开安全审查，如今宣布封杀美光的时间点特别选在广岛 G7 峰会闭幕。与会各国虽然表明不想与中国脱钩，但强调要去风险化，更反对北京当局经济胁迫举措之际，北京当局试图借由这个美光禁令向美国与西方各国杀鸡儆猴的意味明显。 I think you're going to see that begin to thaw very shortly. As President Biden has said, as I have said, as others have said, and you know, to borrow a phrase from the European Union itself, looking to de-risk, not decouple from China.在美方反复表明愿意与中方缓和分歧之后，北京当局仍然向美光寄出封杀令，让外界对于中美竞争难以降温，甚至政治不确定性风险增加的担忧持续提升。Broadly, this action appears inconsistent with the PRC's assertions that it is open for business and committed to a transparent regulatory framework.中国美国商会会长哈特就坦言，不少美商会员很担心自己成为北京当局下一个封杀的对象。而中国欧盟商会主席伍德克更称，美光被封杀可能会对供应链带来更大压力，呼吁欧商要进一步评估中美科技竞争白热化可能带来的冲击，并及早因应。所以任何国家的企业只要遵守中国法律法规的要求，我们欢迎他们和他们的产品服务进入中国市场。
这个没有什么可以担心的。北京当局则强调一切依法行事，还向美光的竞争对手，也就是南韩三星与 SK 海力士喊话，呼吁不要跟随或者接受美方所提出不填补中国市场空缺的要求。大陆商务部长王文涛22号则在上海与美商代表们会面时，重申中方将继续推动高水平对外开放，试图缓解外商疑虑，但能否有成效仍待观察。 TVBS 新闻综合报道。